我没和你家酒，不哭了，你要睡了。不告而别，醉酒晚归，你就是这么当林太太的。我这个被人遗弃的林太太不要也罢，你什么时候找好下家提前告诉我，我给你腾位置。怎么，你不是个演员吗？咱演这么几天就演不下去了？演员怎么了？就算我演技再好，也扛不过你这块顽石。 争骨头煮不烂，还油盐不进。你很委屈吗？我当然委屈了。你以前会在朋友面前维护，说我是你的妻子。她不是我的朋友，她是我的妻子。我不管她之前是什么样的人，但她现在是我的人。你是这个世界上除了我奶奶之外唯一可以打扰我的人。其实你有胃病，你会迎合我的口味吃饭。你不过生日不秧歌，却可以为我而改变。 你做了那么多让我心动的事，现在又要不负责任的收回，你接受不了现状，让我配合你，你不觉得这样对我太不公平了吗？